儿子，妈，那个你写的歌我听到了，不要哭，写的非常好。其实我想跟我妈说声抱歉，对，因为我第一次公演的时候，那天很忙，然后我早上还在练习，下午就要演出了，对，我忘了那天是我妈妈的生日，然后我忘记跟我妈妈说这生日快乐，我特别感谢我爸妈，谢谢你们。一会儿吃个饭啥的，跟爸妈的。对，我也这样想。小心，小心底下。嗯，我好想跟家人吃个饭。大家好，我是任云鹏的妈妈。哎，来了吗？我的代表我们家人，还就是让你好好的在那个舞台上那个表现自己嘛，哈，不要紧张，加油，妈妈爱你。好。哎。哎，我也是很久没看到你了，嗯，也很想你，就是。第一次听到你说的想我。哎。爱你爱你，好。好 ，OK。爱你爱你爱你。爱你爱你